今天我们来重新拆一台腾讯的智能音箱，这个也是腾讯自己的品牌，叫腾讯听听。下面这一部分是音箱，然后呢，顶上呢是麦克风的阵列，4个按键，这里有一个电池电量的指示灯，背面呢还有一个开机键，这里有个充电口。我们先来体验一下功能。小易，播放一下周杰伦的《青花瓷》。好的，周杰伦的《青花瓷》。小易，讲个故事。超级飞侠第1季，一起放风筝。我还能根据宝宝的性别推荐故事，可以对我说：“小易，播放女孩子爱听的故事。”小易，停止。哎，整体体验还不错，做工也还不错。我们来开始拆机。整机零零散散就全部拆出来了。我们从外围开始讲起。这个网口啊，做工还挺好，全部金属的，外面再裹一层布，所以你看按压都不变形，这个品质还是可以的。然后呢，上面有一身的这个是塑料啊，这样子装起来的，实际上是这么一个装配关系。中间呢就是这么一个放电池和放喇叭，喇叭这里有2个喇叭，这些是那个被动棚。塑料壳这里这个做工还不错啊，这里是透电池电量的，然后呢这个工艺还是要特殊处理一下的。我们来看看机身这里，这个 LED 的这个电量的指示灯通过一条 LPC 连到主板，这边呢是那个 WiFi 和蓝牙的天线啊，在这里 WiFi 和蓝牙天线通过 IPS 的这个接口也是接到主板，这2个被动棚，这2个是喇叭，底下呢是喇叭的这个装配。好，这里还有一块电池，这个应该是聚合物的电池，还专门开了一个模把它做成长方条，它的目的是塞到这个壳里面啊。这些支架我们就不说了，我们来谈点电路的部分。电路这里这个板是最底的这个底座这里呢，主要的功能是电源部分，电源和充电相关的这部分没什么太大的价值，我们就先不讲。然后呢，核心的硬核部分，主要的芯片是全制的 R16， 这是一个4核的 ARM-A7 的一个芯片，应该是跑 Linux 的这个操作系统。这一片是美光的那个 NAND Flash 29F320 32G， 应该就是 4GB 的一个 Flash。这一片是南亚的 RAM 啊，南亚的 RAM 可能看得不太清楚。对，南亚的这一片呢是 AXP223 还是什么？这个是全制这个标配的啊，那个 PMIC 就是电源管理的这个芯片。下面这个是韩国的一个厂商，中文名叫奈福啊 ，NTP8825啊，这个是一个数字的功换，可以驱动2个喇叭。主要的芯片就是这边，然后呢背面还有一个屏蔽罩，这个屏蔽罩我们就没拆它了，没什么主要的作用。其实主板还不是最硬核的啊，硬核的是这一片是什么？4个麦克风的这个功能板，你看这边啊，不止4个麦克风啊，7个麦克风啊，我们看背面就知道了。你看2、4、6、7个麦克风，金属的这个点就是麦克风，然后有12个 LED 的这个呼吸灯啊，这里 LED 的呼吸灯有12个。我刚才查了一下，这个小板也有点技术含量啊。3236A 这个是一个呼吸灯的
那个驱动芯片，就是可以把这12个呼吸灯可以变颜色，然后跑马灯这个就是用这个芯片来驱动的。这里有4个TI 的这边这个型号这样好看一点 ，TI 的 ADC 3101。1、2、3、4个这个芯片，实际上它可以驱动8路麦克风，因为一个芯片它可以支持2路这个麦克风啊。这个是 TI 的一个 ADC 的一个芯片，这个小芯片可不要小看 LCMX02256HC， 这是一片 FPGA， 就是 FPGA 还带了 DSP 的那个内核，所以这一片这个整个绑子这个技术难度就直线上升了。然后呢，整个机器这个整个结构也设计的非常复杂，拆出来的这个螺丝可能都20-30颗，你看这一堆的这个螺丝结构呢也非常的多。总结下来的经验是什么？是但凡消费类电子好看的成本都高，因为好看的模具结构都复杂。模具结构复杂，第一模具会贵，第二装配的这个成本也高，不良率可能也会高，测试成本也高。所以呢，但凡一个消费类电子的这种产品要做得很好看，它的成本是必然要比平庸的那些产品要高的。